今天是小牛买到家的第6天，发现有2头咳嗽的，2头牛拉的不太好，的吧，咱们想观察观察，先不打针，但是咳嗽的牛一定不能耽误，一旦要是严重了到肺炎上了，那就不好治了。可传 AB 啊，1样1只，400多斤的牛。其实应急期的牛啊，主要就是呼吸道的事儿，一旦要发现有咳嗽的了，或者说是高烧的了，千万别耽误啊，必须得马上打针。因为这东西你一经发现，给它抹杀在摇篮里，起不来，那就没啥大事儿。一旦又到后期了，那就不好整。现在到秋天了嘛，你秋天的时候牛咳嗽的也非常多。咱们家这个可传 AB 针啊，朋友们，真的就是一针会有特别明显的效果，我不敢保证一针能打好啊。对药完毕，就这样的小牛，400多斤的，就打1只就行。小牛没必要加太大量啊。咱们这个可传 AB 现在也有福利啊，买1套送1袋脱霉剂，想要的朋友们，晚上8点来直播间。